现在在我眼前的就是甲骨文的发现地司母戊鼎的出土地，还是中国历史上一位巾帼女将军的埋葬地，它就是被誉为世界第二古埃及的殷墟王陵遗址。它的占地面积足足是故宫的50倍，位于河南安阳。殷墟遗址是殷商王朝的陵地和祭祀场所，开创了中国帝王陵寝制度的先河。它的发现也成为了探索中华文明起源的重要基石。现在在我眼前的是妇好的雕像，她是中国历史上一位有迹可查的巾帼女英雄。妇好是商王武丁的妻子，她不仅可以打仗当女将军，还能祭祀当女官，又是一个能给大王生孩子的人。一个女人是如何能够做到文能提笔安天下，武能马上定乾坤，在家她和丈夫举案齐眉，在外可以平定山河，可能是自古红颜多薄命，也可能是天妒英才。妇好33岁的时候就去世了。妇好生前功勋卓著，再加上武丁对她的宠爱，于是商王武丁就破例把她葬在了宫殿区域之内。妇好墓也是一座没有盗掘的商王陵墓，她的墓在考古发掘后一共出土了1928件文物，每一件都是精品中的精品。青铜器468件，玉器755件，其中109件上面都刻有妇好的铭文，由此可以看出商王武丁对他的妻子的宠爱程度。商朝是一个持续了500多年的朝代，在3300多年前，商王盘庚为了缓解当时的社会矛盾，从山东曲阜迁到了安阳，因此叫殷商，在这里经历了8代12王225年，可想而知当时的安阳是多么的繁华。可惜商朝的最后一个大王商纣王残暴过人，昏庸之极，就被起义军武王给打败了，也就是《封神榜》里面的剧情。相信大家都看过商朝战败后，这里就成了一座废墟，因此也被称为殷墟。而殷墟遗址从1933年到今天，在这里相继发现了13座大墓、2000多座墓葬和祭祀坑，出土了无数件制作精美的青铜器、玉器、石器和陶器，举世闻名的司母戊方鼎就发现在这里。